我也来用祭牌来许愿，如果可以，我希望它可以真正的去实现，然后缓解这个旱象，就是不要让这个旱象持续下去，因为发生了疫情，大家生活已经很不容易了，再加上这个旱象，其实对我们会用到水的行业来说，会雪上加霜。因为会想要做这个鸡排祈雨的活动，是因为现在这个旱象真的对我们洗车业啦，或者是一些美发业，或者是一些需要用到水的行业，各行各业对我们来说是一个很严峻的一个时期。然后我想说，网络上也常常看到人家用鸡排在许愿，效果都还不错。我想说，如果可以的话，我也来用鸡排来许愿。如果可以，我希望它可以真正的去实现，然后缓解这个旱象，就是不要让这个旱象持续下去，因为发生了疫情，大家生活已经很不容易了，再加上这个旱象其实对我们会用到水的行业来说会雪上加霜。像这段期间我们也比较在减少洗车的服务项目，比较着重在于像贴膜或者是内装大美，这段时间可以跟台湾一起共体时间节约用水。